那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一题哈。第一个呢，你要去读懂这式子的意思哈，就是说这个东西其实平方加平方开根号就是一个距离哈，所以它是在看 x y 跟什么呢？对 ，x y 跟20的距离。嗯。好，那还有 x y 跟什么？二负四。对，跟二负四的距离哈。好，那所以它这两个是一个上下的关系哈，一个是20，一个是二负四。好，对，20二负四。好，那到这两个距离相加等一个定值，好，看到这边你就想到它是什么图形呢？它是一个椭圆。对，它是一个椭圆哈，对，椭圆。那这两点就是所谓的交点，好，那这两个的中点就是我的中心点，好，椭圆中心点刚好就是二负二。好，那这个定值，好，这固定这个值呢，刚好就是所谓的二 a， 好，所以 a 就会是五。好，好，那椭圆一开始我们就找 a、b、c 哈，好，那接下来 b 跟 c 谁可以看出来呢 ？c 呀。C 就是这两个距这个距离，好，所以这样刚好是差两个，好，这是我的 C，C 就是二，那 B 就是多少？根号21。对，根号21。好，所以我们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椭圆稍微画出来哈。它是一个，因为焦点是垂直的方向，所以它是一个上下型的椭圆哈。对，但其实也是，它 B 好像也蛮大的，所以它大概也有点，有点那个，还蛮像圆的哈。所以我们就知道那个这里是五，好，这里是五，对哈，对，这里是那个五，好，那这边是根号21，好，这边根号21，好，所以它是一个椭圆，它不是双曲线，双曲线是相减固定，中心在二负二，好，好，对称轴呢，对 ，x 等于二，好，对，二等二也可以，那或者这一条也是，好，这条是 y 等于负二，好，对，这个是对的，好，那顶点是什么呢？顶点是，对，好，从这里再加五，从这加五就变成哈二三，好，再加五个二负二再加五就变二三，这里也有一个哈，这里是它是二负七，那这两个根号就不写了，嗯。